连日下雨导致苏花改中仁隧道涌水量暴增，南口机房积水，公路总局两天前就紧急切离电力系统，南北线共 1.9 公里站没有照明，公路总局也正派抽水机具，预计三天之后要进入机房来评估设备受损情形。大量土石倾泻而下，苏花公路一号下午1点多，38.95公里路段道路边坡，因为经不住连日雨势，含水量过高，整片坍塌，把路过车辆驾驶吓出一身冷汗。公路总局获报，立刻派员到场抢修，下午4点半就顺利恢复通行。花东地区大雨不断，苏花改中仁隧道大量涌水，导致机房故障，供电系统停摆，隧道内积水一片漆黑。里面淹水淹得多严重？大概是这个样子吧。啊，行车会不会危险？车速要很慢啊。速度要很慢哦。那个里面的灯光呢？很慢，都没有灯。从苏花改通车到现在，其实这一次的涌水的那个天后的降雨的状况是比较严重的哦。降雨量也比较大，所以才会造成我们这样子一个这个涌水的一个强烈涌水，短时间强烈涌水的一个情形。隧道内强烈涌水，排水系统无法负荷，导致隧道内路面积水，机电系统全部瘫痪。公路总局调来9个抽水机，加速排出隧道内积水。由于供电系统预计要5个工作天后才能恢复正常运作，公路总局呼吁用路人经过隧道的时候一定要减速慢行。南横公路台东路段189公里嘉宝隧道附近，清晨5点半左右，约有800立方公尺的土石坍落路面。公路总局赶在11点半就抢通单线变道，不过随时可能再出现坍方。除此之外，南横公路雪峰桥到向阳路段持续不断出现落石，目前公务单位正在抢修中，封闭该路段到3号为止。同时，公路局提醒用路人，雨势不停，天候不佳，暂时避免。进入南横公路，以免碰上落石发生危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